过节，3个室友都走了，就剩一只猫了，还有圆。嘿嘿，接下来这几天你只有你爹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嘿嘿嘿，小猫咪。你可以双睡一整张床了，不要晚上再来跟我挤了。你在我床上，有时候我都忘了你在我床上，被我踹了好几脚，你都不知道吗？给你整块月饼吃，是不是？嗯，肉松馅的月饼，这都不吃。浪费粮食。